这朋友就是天煞孤星，而且注定一生孤独。凡是跟他来往的人，没有一个好结果的。我有什么念念不忘？不过食物聊的也是，他们都要让我认你。郡主，他跟我说，你心里若是不痛快，你冲我来啊！要让我好好的活下去。但我希望你不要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。 我亲了你，你自己看看。很好。去哪儿啊？别跟着我。我就跟着你。要洗澡的话，我就给你脱掉呀。好。我让你看个够。是我好看还是花好看？你好看。你在夸我，我特别不习惯。 那你说我这算不算也是强权？你的花脸皮，我输了。郡主是我想共度一生的人，有你一个我，这空房绝不能让这三人活得好天。我一定肯打的人头。 我本来就没想过什么花，我知道他是怎么样的，我谁都不信，我只信他。